来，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喽。好，我们今天主题就是班级经营大利器。那要讲什么呢？就讲我们 Google 的 Classroom 以及 Jamboard 这两个工具。好，那 Classroom 就是其实它类似于像我们现在用的 Teams 这样子，是一个班级经营的平台。但是呢，它会偏向于它不像，应该说我们当初我们 Google 本身的产品啦，它的产品它是算是有分散的，就是它是分散是分两个，就是我们班级经营的话。我们就是用 Google Classroom， 那相对是在上课的时候呢，会用 Google Meet， 好，所以老师们应该都有听过 Google Meet 嘛，好，那相对就是，它 Google 是把它分成是两个不同的工具，但微软的话把它结合在一起。那除了我们本身的 Google Classroom 之外，另外一个当然也广为知名的就是它的白板工具，好 ，Jamboard 啊 Jamboard， 那我们就来看一下里面的内容喽。好的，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那老师呢都习惯呢，都会想做一个对比图，好，就做对比一个今天我们以前传统方式上课方式，好，以前方式可能就是老师们会在教室里头，例如说可能今天老师你没有准备投影片，你就直接在黑板中写字，好，写字，那还包含哪些呢？哦，还包含就是我们如果是准备有投影片的话，或者有些准备一些教具的话，可能今天就带到现场，让同学们进行互动，或进行一些分组讨论。那相对是在线上方式，好，也是一样的。那线上方式的话，我们会用到很多个工具，因为目前来说了，还没有一个都是统合性的，都包在一起的。因为我们工具就是，但就是每个人开发的角度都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在使用的话，它就是我们会东拼西凑。所以你可以看到是说，在我们今天资讯科技部分的话，包含是例如我们今天上课的话，如果你想要让荧幕变大，我们就会利用一些荧幕标注啊，对啊，荧幕标注的工具，可以把你的画面放大，或者是说我们可以搭配一些实物投影方式，让整个我们看的画面呢，或者看有一些实体教具能够展现在同学们的画面中。好，那今天这些都会偏向于就是除了我们的传统上课之外呢。我们还会再带老师有拉到课前、课中跟课后三个流程。那课前部分就会对老师，我们在用 Google Classroom 的话，我们做一个班级的，不管今天是课前或课后，都可以用 Google Classroom 来进行班级的经营。那相对于是在我们课堂中间部分，如果是用 Google Meet 的话，跟老师们如果有需要的话，哎，如果你真需要写一些写字，对不对？我们就可以利用是电子白板方式，用 Jamboard 方式来进行操作。好，所以我们整个。工具部分，我们就可以分为是整个有课前、课中跟课后。所以课前部分其实会依照每个老师他们的需要，例如，哎，我可能今天需要给同学们事先的，就是给他们预习资料。同学们是先预习说，哎，我们下一次上课的进度，或者是说，哎，我会出评量、出作业，测验说同学们今天上课啊，是上完课之后，到底对这个主题有没有能够清楚的认知。所以，好，今天就在课前跟课后部分，它就有包含是你整个课前资料的布达，以及在课后部分，我们整个作业还有是评量的发布。好，所以呢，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工具本身哦。那这工具本身呢，请大家就是登录好你们的 Google 账户。所以这非常简单，就是它都是运用你的账户就可以登录了。所以第一步，你要先登录你的账户。那这账户登录的时候呢，老师先跟大家先讲一下。我们在这个画面的右上角部分，我们一般用 Google 浏览器，好，它就会有两个圆球，两个圆球。那上面这个我们会称为是浏览器的，就是登录身份，就是因为我们浏览器，对不对？你只要用一个身份登录嘛，所以用什么身份呢？就是这边用来辨识说，今天你是用你个人的，还是公司的，还是学校的等等之类的。所以，我们就是这边会有一个我们今天登录的身份，好，这里会有登录身份。那另外，在我们的是右边部分，对，这里Google部分呢，就是你分页的账户。所以老师等会会示范，就是我会同时示范老师跟学生的身份，好，老师跟学生的身份。来，往下之后我们来看，就是说在我们的分页部分啊，其实分页部分我会用这个方式呢，将它分成两个账户，好，所以我会利用这个账户会示范学生的视角。学生视角，那会利用我本身个人账户或示范老师的视角。好，所以我们就要如何进到 Google Classroom， 就是非常重要的啊。我们总不能说，可能今天理论讲了一个小时都没有进去吧？所以进去非常简单，就点这个旁边的九个点。我很习惯把它称为九宫格，因为刚好是九宫格跟九个点可以互相呼应。但这大家不用紧张，你们可以就是什么呼叫它都可以。好，那
我们就点开之后呢，点开之后它会出现了我们今天 Google 产品，在 Google 这个产品中，它其实可以借由拖曳方式上线在 Google Classroom， 对不对？好，我们把它好按住后往上拖，好，往上拖曳之后呢，它可以做什么动作？它可以把你的整个产品的就是顺序可以进行调整，例如说，哎，我想让它往前动或往后动命的话，我们就可以利用是这两个，就借由拖曳方式，把今天的 Jumbo 跟 Classroom 的产品呢，我们都移动到是最上层部分。所以往下看之后，我们可以像是我们就点开了 Google Classroom， 点开了连接，对，点开连接。那连接点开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就会进到你的班级里面。那这个班级呢，就跟大家先讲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设定，就是它会有网域的设定。我们大家可以看一下，是说，好，老师把我的这个整个就是 email， 对，赶快先 mark 起来，先 mark 起来。好，我们大家可以看到是说，在我今天 email 后面部分，就是我们一般习惯称的你的 email 的网域。好，就例如说，哎，我是 gmail.com， 或者是说我们可能今天各自学校的 gmail。好，或是可能今天是不同单位的，所以我们今天再分的话，我们会有两个情况。第一个就是我们利用个人方式，所以个人方式的话，它指的就是你的后面结尾就是 at gmail.com， 就是我们今天个人的账户，个人账户。那另外一个类型是我们今天是同个组织单位，就是哎，例如说我们可能是同学校的，同间公司的，那就会是同间公司的账户。这边特别标一下，就是单位的，我们称为是组织型的账户。好，组织型账户跟今天个人账户，所以这种差异呢会在就是他们之间是不能够连通的，不能够连通。也就是说，我今天个人账户我无法邀请组织型的同学进去来参加，所以相对是我这些老师们，你用你自己公司账户或学校账户开的话，你只能够邀请同个单位的，或是同个学校的，或同一间公司的他们进来参加，你无法邀请个人部分，所以他就会分得非常清楚，就是你的账户就是会按照后面的类别来分类，好，来分类，好，所以老师会特别就是用个人账户进行示范，就是用 Gmail 账户，两个 gmail.com 来进行示范。那如果老师们你们本身有 Google 账户的话，它有个优点就是在各位我们用Classroom 的时候呢，今天教育版会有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地方会在于是，如果老师们今天出测验的话，好，如果老师们出测验的话 ，Google 非常的贴心，就是今天你要有学术账户，啊，你有学术账户，啊，就例如说可能今天是 ms.edu.tw 之类的，好，那可能就是你在后面部分，你就是可以直接，它可以帮你汇入，好，等一下老师字有点太吵，它可以帮你汇入你同学们的成绩。对，它可以帮你汇入同学成绩。好，那这个用意就在于，就是因为一般我们大家都习惯，可能是用 Google 表单，对不对？那表单考完之后怎么做？是不是你要去后台来对同学们的资料？但今天只要老师们在 Google Classroom 里面出评量作业的话，哦，因为一般评量作业就指的是用表单来做测试，好，做表单，用表单做测试，让它自动会帮各位会带入到同学的成绩，例如说，哎，同学们进去考试必须先登入他们的账户，所以登入之后，他只要考试考完之后呢，他就会帮他把成绩汇到你班级里面的这个成绩列表中，所以非常的方便。所以这是学术账户才它才特有的。所以如果你用公司账户一样也没有，它只限定是 edu.tw 这个结尾的，它才会帮你有汇入测验啊，汇入测验成绩的这个指令。好，所以我们就先来看一下。那第一部分，我们要准备要建立，好，建立班级。那我等会会留点时间让大家来练习，好，所以大家不用紧张。第一个呢，我们要先准备要建立班级跟邀请学生。第一步，我们要先看到是在你 Classroom 的右上角部分，你会有个加号。这个加号部分会分为有两个项目，会分为有两项。第一项就是你可以建立课程，或是你可以加入别人的课程，所以会有建立或加入课程，建立或加入课程。所以点开加号后，他会问各位是说了，哎，你要加入吗？还是要建立？那我们就选择要建立课程。好，建立课程，来点进去，点进去。那点进去之后啦，一样他会问一个就是声明啦，他会有个声明，就是你是否是在学校跟学生一同使用 Classroom 吗？那如果是的话，学校们必须申请是免费的 Google 教育版账户，它才是能够使用 Classroom。那如果不是的话，对不对？好，就是如果不是的话，对不对？还会跟你说了，那学生们在学校的话，他利用他的学校账户是无法透过个人账户来使用进去的，所以他就是会跟你说，他就限定了，你如果是个人账户是无法加到学校的
就是系统里头的。好，所以相当于是老师如果是用个人账户建的话，同学们必须也是要用个人账户，他才能够进到你的班级。所以这一步，当声明都看好之后呢，就勾勾勾起来，选的是你要继续往下，好，继续往下。所以往下之后，我们的课程名称我会打上是0707哦，开始人经营。经理，那底下部分它都是选填性的，就是利用的单元啊、科目、教室，我们都是选填性的。因为单元部分它可能就是会依照我们的科目，例如说可能今天啊，科目在底下，对不对？我可能今天我们的数学科，可能今天单元部分是第一章、第二章、第三章，好，或是可能在哪间教室。但我们通常来说，顶多会打科目，但是我们大部分都不会打，直接是把你要的科目打在我们的名称中，因为我们到时候同学们一样是看你的名称来进去看上课的，好，所以我们就来按下建立了，好，你建立课程，勾勾勾起来，按下继续之后，我们就输入是0707，好，开始进行，OK，好来好了之后呢，就按下建立键，建立，好，建立，好，这部分是需要稍等一下时间的，对，要等一下时间，对，那我们都好了之后呢，我们就会进到班级里头喽。好，所以班级里头就是我们今天班级的画面，那这边呢就会是你的课程代码，好，跟我们今天邀请同学们的方式，好，所以这一步呢，我们就先请老师们可以先跟着做。啊，做的方式是，你就先登录，老师们就先登录你的 Google 账户。登录之后呢，我们就在我们的圆球左边有这个九个点，对吧？点开来，找到 Classroom 的按钮，Classroom 的按钮，它大约会在我们的第二页或第三页。就如果老师们都没有点过的话，你就往下找就好，往下找，对，这边会看到。然后老师刚刚是有特地把它往上拉。所以点开之后呢，我们进到 Classroom 里头，请老师们就先利用加号方式来先建立课程，好，先建立课程，啊，所以老师呢会给大家一点时间哦，大家可以来练习一下。我们第一个部分呢，会先来请老师们跟着来练习一下建立我们的班级，好，建立班级，好，我们就先给老师们我们2分钟时间，好，我们就准备操作喽。好，所以请登录你的账户，然后我们就点选 Classroom 的按钮之后进去来建立班级。好，建立班级。好，那老师，我们等会就也会往下咯。好，因为今天时间关系啊，老师们有问题，你们就直接在聊天区来回。那因为我们今天的时间呢，是预计要在2个小时的时间讲完2套，所以呢，老师会有点进度的压力，所以会适时的会加快一点速度。啊，就是让老师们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都欢迎在聊天区，我们就先打。因为我们今天时间关系，对，2个小时讲2套。有点小压力，对，所以老师会适时加快一点速度，那就再往下喽，好，再往下喽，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是在我们的画面中，那就是第一个，就是老师们只要进到你的班级里面，都一定会看到的画面，都一定会看到，就是第一个就是你的班级的名称，班级名称，好，班级名称看好之后呢，在上面部分我们会分成有四项，会分成四项，好，这四个分别就是我们会有讯息串。好，课堂作业成员跟成绩，好，跟成绩，好，所以我们这四个的话呢，我们就是会分别对老师，讯息串部分就对到是你一些贴文的地方，你可以贴文说，请同学们，你们在下礼拜上课前先看哪一份资料，或者是说要先预习哪一个连结的内容，哦，我们就到时候可能会再跟大家讲，所以我们的讯息串部分就会跟你贴文的资料会有相关。会有相关，所以你可以利用是贴文的方式来跟同学们布达一些相关的资讯。那么第二部分我们会称为是有课堂作业，课堂作业。那作业里面会分为有作业，还有测验。好，作业、测验，以及我们会有另外是有一个就是评量，就是有一个小考之类的。但是会建议大家是你就是用这两个方式，你就利用作业跟测验来进行，就是不管今天是出课后作业或课后评量，我们都利用这两个方式来操作。另外一个还蛮特殊，就是有两个啦，就是一个叫做资料跟主题。好，我们会有资料跟主题。那出资料的原因呢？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名称嘛。顾名思义是，哎，资料就是老师你可能给一些就是参考资料的 PDF 档案之类的，或者是说你要给参考的网页连接都可以。那为什么特地是出一个资料呢？我不是已经有讯息串了吗？为什么还要再出一个资料呢？为什么？因为讯息串部分它其实很容易会被洗版洗掉，但是资料的话呢，今天进去之后，它会利用主题方式，你可以分门别类。例如说，我的主题就可以分为就是，例如可能今天数学科就是数学的主题，国文主题
或者说可能今天微积分啊，可能今天普通物理部分就可以进行分类，好分类。所以今天资料部分它会算是，它可以帮你做类似书写方式，帮你存在你的作业里头。因为作业部分同学们不能够随意的来张贴，所以就可以利用我们的课堂作业来管理老师你上课的资料，你要出的课后的作业或是课后的评量，都可以用课堂作业的区块来进行操作啊操作。那么第三部分，我们看到会有是成员，在成员里头，我们会分为有两个选项。好，因为老师就先不切画面哦，就是我们会有老师。啊，老师跟学生就是这两个身份，老师跟学生。那老师端部分，它就是类似于是我们共同授课的老师，所以我们可以想象，就是因为既然都叫共同授课嘛，所以对方权限，好，就是例如说，哎，你能够出作业的老师们，其他老师也可以出作业，他也可以帮忙改成绩，帮忙出一些，帮忙回复你的讯息串部分都可以，但唯独是有一个地方不行，就是你的协同老师呢，不能够把你的课程关闭，因为你关闭的话，必须是你开课的老师说关闭才能够关闭，总不能说，哎，邀请一个老师进来，结果哎，狼来了，我要把我的班级就叼走，但不是的，但不会这样子的，所以他就有限定说，这除了一个选项不行，就是你的协同老师不能够把你的班级关掉之外呢，那其他都 OK 咯，对他都 OK。所以相对是除了老师之外，当然也会有学生的邀请啊，也会有学生的邀请。那最后第四项的成绩部分，好，在这成绩中会偏向于老师，如果你是有出作业的话，你在作业里头可以看到全班每一门科目每个同学之间他的成绩多少，他的成绩多少。所以这成绩端啊，就是同学看不到。这是同学看不到的，所以今天只有老师才能够看到班级同学的成绩。好，所以我们就来认识好之后上面的选单之后，我们就先来看一下。那第一个，我们要如何邀请同学进来参加呢？方式有两种，好，有两种。第一个就是我们先可以看到说，在我们这边左边区块会有一个课程代码的区块。好，这边会有一个课程代码。好，所以我们今天可以点开来之后，我们看旁边的选项可以点开来。点开来，你可以看到是说它会有分成四个选项，分别是关闭，就你关闭这个代码的功能，或者是说你要选择要重设一组代码。所以在应用的时候呢，如果觉得是说，哎，可能今天这个代码你可能今天想要更新一下，你就可以是重设一次，所以之前代码它就会失效，它就会失效。所以常见部分比较会偏向就是说，你可能今天在开课前几周，对不对？或者可能今天开课前一个礼拜。如果老师们想要利用是 Google Classroom 的话呢，请就是我们就复制好之后，我们就贴给同学。当然是你可以不定时就把它更新一下。为什么？因为是主要会怕避免可能有些不是同学的同学进来参加你的课程，就是例如说，可能这些同学的好朋友，可能今天是一些校外或可能今天不同科系的一些学生，他觉得说，哎，老师你的课程真的是就很热门，对不对？但是他平常选课选不到。他就是托关系说，哎，某某啊，我们不是很好，对不对？我之前请你去吃饭，对不对？你就把代码给我。他给你迫于压力下，他就把代码给了他之后，你就会发现会有一些，哎，不是你授课同学，他就会进到你的班级。那这时候老师们就可以利用是重设的方式，或者说直接关闭你的代码工具，对，把它关闭，这样也可以。好，那最后第一个的话，我们会有是复制课程的邀请连接，利用这个方式，你复制好之后，它会有一组连接，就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可能今天贴连接点开来，所以这个连接呢，就是今天只要有兴趣的，就是他都可以点开连接，点进去来进行，就是来进到你的班级，所以这是课程邀请连接。OK，好了，我们就张贴了。那另外就是代码，所以我们今天就是把它复制起来之后，它就会有另外一个会有代码，好，课程代码，课程代码，OK，一样是先贴起来，好，没有复制到，好，再次的复制，哎，老师贴错，来，一样先 copy 起来，好，复制起来，好，按下张贴，所以这是先做个备份了，就是到时候如果今天要进到我班级的话，我就要点连结，点开来，点开之后呢，它就会进到你的班级中。对啊，那因为老师的身份部分，我先更换身份。好，先换身份哦。我先利用我另外一个，就是我的分身，对，就是分身，对，我另外分身进去哦，我贴链接，点进去，好，它就会进到。好，那这个老师需要更换一下我的身份。好，没关系。嘿，好，大家先稍候一下，老师先登录一个新的。因为他会认得是说你账户的身份是谁。
那先登录，好，先登录另外一组账户，好，所以就是我今天是账户跟我本身是不同的咯，好，所以一样 Ctrl V 贴上去，好，它就会直接帮你进到是你的班级里面，好，所以我们按下，对，就是按下，好，你将以学生身份加入课程，对，这是同学咯，按下加入课程之后，我就会进到班级里头了，所以对同学而言的话，你的连接只要点连接点进去，它就可以进到你的班级中，所以是一个非常方便的做法。所以进去之后，同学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讯息串部分，就老师贴的贴文，或者是说在作业里面看老师们有没有出任何的作业，以及现在同班同学有谁，我们有成员的这个列表。好，所以这是我们今天同学加的方式，就会有两个，就是第一个，如果同学们自己主动要用的话，分别是他可以用代码。或利用是连接方式，好，所以代码方式要如何进去呢？就请大家可以看到是说，我今天先回到我的同学端首页，好，所以就利用加号咯，加号点开来，我们选的是你要加入课程，好，加入课程，课程代码多少呢？我们就输入是这一串代码，好，是，我们就先输入好。我们的代码输入好之后，对不对？在你的画面中右上角，记得你要按加入，它不会自己加。你不要说这个画面卡住了，因为曾经遇到就是有同学说，哎，这个画面它停了2分钟。如果说，哎，同学你怎么没有进去？然后说，哎，不是它会自己进去吗？没有，因为你要按这一颗加入，记得哦，你要按这个钮加入进去，它才会进到你的班级中，所以它一样会就进到我的班级。所以这两个方式对应到是同学们，第一个点连接最快了，就是如果老师你本身你是有同学的联络方式的话，你就直接把这个连接呢，像是我们的就是系统稍后系统发信，我可能这件事你本身有他们的信箱发信都 OK。那第二个方式，好，第二个方式就会偏向你在现场里头，例如说我们接第一堂课，我到班级的时候，我就把头名降下来，我就说，哎，那同学们，我们今天在学习呢，我们会用 Google Classroom。来上课，当我们班级经营的平台，所以请同学们先登录好 Classroom 里头之后呢，请输入你的代码，就把它念出来或把它投影出来，同学们就可以用代码方式进到你的班级，这是两个方式，OK 吗？那第三个方式的话，就偏向于是老师端你自己要做咯。好，所以今天进入到成员之后，老师你就利用后面这个加号方式，这是老师你自己邀请学生，所以是老师你要把它点开之后呢，你要输入对方的名称，例如好的名称部分，对，可能现在输入好我们的信箱之后，点进去，好就可以输入邀请，对，邀请对方了。当然这部分是老师有特地是打公司账户啊，所以他就是无法邀请。但是利用这个方式，你就可以点开这个加号后，可以邀请同学进来参加。但这部分会比较辛苦，是因为老师你必须是一个一个打他们的信箱，所以我会推荐老师啊，老师你可以的话，你们就利用这个区块方式，你可以用我们的课程邀请连接，就是同学们只要点开连接，最快就最快最方便的方式，或者是说我们在教室现场，我们就利用代码邀请同学们进来参加我们的课程。好，所以这部分的话，老师们就先听一下喽，因为你们也没有账户嘛，你们也无法做一个学生示范，所以我就先用我另外一个账户来示范同学好如何加入。所以这部分老师们 OK 吗？好，那大家如果都没问题之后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喽。好，那我今天老师端部分，如果都已经邀请好的同学进到我的班级之后呢，那准备就进到班级经营嘛。所以班级经营包含什么？包含就是你可能要出作业，或者是可能出一些评量。所以我们今天在讯息串部分，你可以在这里点开之后，你可以在中间部分打上你要发布的事项。那整个班级部分就是你的天文串部分，它非常厉害的地方会在于是它会有这四个方式。然后有这四个工具，那第一个的话，我们就新增 Google 的云端硬碟档案。所以老师，你的云端硬碟资料，例如说好了，你可能今天有 PDF 档，你有放了你的录音档、影片档，或可能今天是你的 Google 文件之类的，它都可以是利用这个工具呢，把你把档案连进去。那第二个方式，你就可以传档案。那传档案部分会偏向于电脑中现有的档案，我们就利用这个方式传档案，好，传档案。那第三个呢，就会是网页的连接。好，网页连接，例如说，哎，有些参考资料，我们就利用新增连接方式给同学。那第四个就会是 YouTube 影片了，所以这三跟四其实很类似，但差异会比较贴近。是说，如果你本身是要放影片的话，你可以利用它来
给他加一个影片的连结，那同学们就可以直接在 Classroom 的画面中就可以看到影片内容了。那相对是你点第三个连结的话，他会另外看一个分页，所以对应出来他就比较会造成同学们会分心啦，因为他会另外跳出去，可能今天就会再看一些其他影片，就可能跑走了。所以我们都通常都会是希望说，那依照你今天的类型，如果你就今天单纯是一个影片教材的话，你就利用是。好，给他影片连接方式来操作，所以我们就分别来对应到，我们今天点这四个，你可以利用是在你的画面中，你可以贴 YouTube 的网址，或是搜寻 YouTube， 好，所以我就打上是 TED， 那搜寻之后，我们就随便选一个影片，点开来之后，来按下新增影片，好，新增影片，好，所以好了之后呢，就说请同学内容，对，预习内容。好 ，OK， 好，来，那预习好之后呢，我们就对到是你的整个对象部分，你就是要选择好发布给谁，所以它在选单中有分为前后两个选项。好，前面部分会是班级，好，我们会是班级，好，班级就是你要发给哪个班级啦，后面部分就是同学学生名单，好，学生名单，好，它会分为有两个模式，好，会分为两个模式，第一个就是如果今天是一个班的话。好，那就可以针对你的同学呢，你可以是全部同学，好，或者是说我们今天是做一个特定同学部分，好，做特定同学。所以如果今天老师们只有选一个班级的话，就是可以依照你后面的对象，你可以全部都发，就全部嘛，或者是说针对特定的同学再进行发布。好，那另外第二个话就是今天是多个班一起发公告。那如果是做多个班的话，我就只能够是针对全部的同学，就是每个班级同学全都发。全都发好，所以我们就是来做个情境，就是如果今天老师啊，你临时有公告说，例如哦，例如可能今天学校有个发公告是说，我们可能是下礼拜，因为我们的整个要配合在政府单位一些是工程部分，所以可能会有部分班级要进行线上上课，你就利用是我们的整个多班的部分，同时发给多个班，就一起发公告。好，一起发公告，所以就可以免去了每个班级都要再张贴一次，好，就再打一次的这个时间。你可以一次呢对多个班级一次发公告。那如果是就一个班级部分的话，什么时候会用到特定同学呢？对应到是老师你的整个作业，你可以有设计好是三个层次。可能今天第一层次，可能今天 Level One 部分，就是 Level One 的作业，可能今天是比较基本的简易的作业，好，简易作业。那再进阶的话，我们 Level Two 就可能今天有点中等偏难，那 level 3的话就是困难题部分，所以我们在运用的时候，老师们就说，level 1部分呢，因为就简易嘛，我们就给全班同学，给全班，那到时候呢，我们可以就同学们他的上课或是回复的状况，您的 level 2或 level 3的作业呢，就可以适时的就对特定同学来进行发布，所以不管今天在天文串或是我们等会的作业，都可以利用我们同个方式，同个选项。来控制好你要发布的对象，这就是属于我们今天发的对象给谁呢？你可以选到你要哪个班级或是哪个学生啊。所以，我们班级部分，就如果今天是只有一个班级的话，对，因为我是只有一位学生啊，所以他就只能够选一个。所以，如果你不选的话，那就是我们就假定说，他就是可能今天是学生一跟学生二，他就只会选到学生二。学生二，好，那另外相对是我们如果是用我们多班的话，我们点开前面的连接，点开来就可以同时针对你要用的班级都一次都多选到，就可以同时选到四个班级之后呢，按下去就进行张贴了，好，就进行张贴，好，所以我们在进行使用的话呢，你就可以利用这种方式来进行操作，所以按下张贴，点张贴。好，所以今天的影片部分，我们就点开了影片之后，我把它先进，它就会在我们 Classroom 里头呢，会开启影片。好，所以我们不会另外再连到 YouTube 的影片，就直接会在我的画面中会跑出来。所以这个在用的话，如果对比较小朋友啦，啊，因为他们就如果国小或国中部分还不太会用 YouTube 的话，你可以避免同学们分心或可能跑到一些其他不该看的地方。大学生可能就他们这些都都会啊，那所以就看老师们，你觉得看哪个方式比较方便？所以另外一个连接方式就是比较偏向普遍型的。你今天要给什么样的资料？例如说，好，可能今天给他一个好人事行政局，好，例如说我们来看一个明年2023年的一个资料，对不对？2023年，好，那我们就点进去之后呢，把这个连接 copy 起来，我们就回到你班级中，我们就点连接。Ctrl V 跳上去新增连接，好，这新增连接之后呢，你要按下张贴，那我们就先打一个数字，
好，张贴之后，那央行就会给他一个附加一个就是新闻，就超链接在我们的附件中，所以点开来，它就另外开启了新分页。那就是我们在运用的时候呢，我们会有两种的连接跟 YouTube 影片。OK，好，那目前部分就是我们在运用的时候啦，我们的讯息串部分，好，讯息串，好，那讯息串好了之后呢，对，我们就会来看到是课堂作业，课堂作业，那作业部分会建议老师们，他的整个选项会分为有五个项目之外呢，会有一个主题，所以你要先建议老师们先从主题开始。对，老师们，你们先从主题开始。好，所以我们主题部分呢，我们就可以先假定说，哎，主题一，我是数学，我是数学。我之后按下新增，所以我们要再新增另外第二个主题。主题二部分就是我们的是物理，好，物理，好，物理。好了之后呢，你就要按下是新增，新增。所以我们今天在运用的时候呢，我们的主题会在你的左边部分。左边这边就是不同的主题，所以你在看的时候呢，你可以点物理的内容，我点数学的内容，就可以看到今天你的主题项目。好，所以我们就请老师们分别做完两个工作咯。第一个就是我们就练习一下，在老师们刚刚建立的班级中，我们新增一个讯息串啊，讯息串，讯息串部分，我们可以分别对应到是，你可以利用连接跟我们影片的方式，可以把档案夹进去，好，夹进去。那另外第二项就是我们在课堂作业中，老师们你们就可以先帮忙出两个主题，运用建立方式建立两份主题，那就请老师们来练习一下喽，来练习一下喽。OK，好的，来大家来练习一下。那我们就给大家我们3分半的时间，好，那我们来练习一下喽，练习一下。我们的这两个工具，一个就是讯息串的贴文跟主题的建立，好，主题的建立。好，老师们来练习一下喽。那讯息串的贴文的话，主要是练习我们张贴对象、班级跟同学的选取，以及有些附件的附加。好，你可以附加档案、附加连接、网页连接跟 YouTube 影片。那另外作业部分，就我们可以先来从主题开始，好，先从主题开始。那我们就准备往下喽。好，那老师们，如果是你们有用过 Teams 的话，其实可以很好的类比我们的就是 Classroom 的一些设定的画面。好，我们就来看一下，在今天课堂作业里头呢，我们会有分成是不同主题嘛？那主题的用意就在于是让同学们在找资料的时候呢，能够更加快速的找到他今天要选的是科目，或者说不同的项目。好，所以我们今天主题都建立好之后呢，我们就会从建立方式来认识一下作业、测验作业还有资料这三个项目。那问题呢？问题比较不建议大家，因为它这里面用的话，它比较可惜是，我一个问题就是一次只能够问一题而已，就是问哎对或错，好对或错。所以呢，我会建议大家，因为有时候我们问一题可能也不能够是说很好的测验它到底有没有达到嘛，但是如果是说为了这方式你要出好几个问题的话，就有点优势太多了，所以就多的部分是老师你动作会多很多，所以我就建议大家，你可以利用测验作业方式，可以利用测验作业方式来测验同学，我们就出一份问卷来测验同学。好，所以我会先讲资料，那我会先讲资料，所以资料点开来之后，我们就可以放上去说，例如。我们自然问就是好，明年度，好就是人事局公告、人事行政局公告。报之后呢，一样的下面问就是说，好，那请同学参考解内容，好，参考连结内容。那好了之后呢，我们怎么做？我们就底下的话，我们就一样是选，因为你们的是网页连结嘛，就点连结，好，点连结。所以这个地方呢，其实都会包含的是我们之前所看到的贴文串部分，有云端硬碟上传部分，还有连结跟 YouTube 影片。那多的话会多一份建立，它的建立就指的是你要建立后，你可以建立新的空白文件、空白简报。空白式算表等等之类的，还有一个从零开始建立的项目，好，所以一样的连接，我们就连接点下去之后呢，Ctrl V 按下新增连接，新增好新的项目，所以你可以同时加很多连接啦，你可以加很多连接都没关系，因为它定义到是资料，所以你可能今天你一份课程里头会有很多份参考资料，你就跟着来建立，这样就好了，好，跟着建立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另外我们也可以是选的是说，我们就利用好上传的方式。好，传哪个呢？老师选择，我看一下我的云端硬碟里面。好，我是先选这份档案后，来先点选之后咯，
点起来之后呢，按下插入，好，插入，哎，这边一样，底下就有一份我们的 Word 一个档案，好，都好了之后呢，一样的是你的右边部分，你要选择好你的对象、班级跟同学，所以很多时候其实它都可以类比我们的贴文串。所以我今天讲贴文串之后呢，老师们在做整个资料的操作，其实可以更加容易的，就是上手。好，所以我们主题学完之后呢，按下张贴，好，张贴。好，张贴之后，它就会在你的物理区块里头会多一份你的资料。好，所以同学们如果今天要看的话，他想看数学资料，因为还没有，对不对？但是他点物理的话，就可以看见老师你给的这一份资料跟相关的哈这个资讯的连接或是档案，它都会在这个画面中。好，所以第一个的话就是我们通常都会建议大家，就是如果老师有一些课前的资料或课前想补充的教材，都可以运用建立方式来建立资料，好，建立资料。所以资料会比较偏向于课前部分给同学的这些资料，那课后部分就能对应到的是我们会有作业跟测验作业。好，所以老师们，我们就先来练习一下喽，练习一下运用建立方式的资料，用建立方式的资料类型，我们选取好你要使用的档案内容或是连接的项目。好，老师们，我们准备来练习一下喽，练习一下，我们就利用建立里面的方式选择资料类型，然后在资料中选择你要发布的对象。你要发布的内容跟你要运用的资料的连接或是档案的方式，好，大家来练习一下喽。所以这部分给大家，我们就2分半的时间来练习一下今天如何出资料，好，如何出资料。好，那顾老师吗？就是老师你在建立的时候呢，你的主题部分。我们的这个主题部分，就是老师你在建资料的时候呢，把主题就是右边主题点开之后呢，就可以选取你要用哪一个项目了。好，所以老师你就是在右边部分选好主题，它就会自动放在主题之下喽。对，老师你就可以点主题的选项来放置，好，来放置。好的，好，那老师我们就准备往下喽。好，那往下的话，我们就来看到是我们的作业。跟测验作业，好，那运用建立方式，我们就出作业跟测验作业。好，那作业来说，它会比你的资料会再更多的细项，会有更多细项，就是会它会多了一个分数设定跟档案分享的设定。好，我们就来看一下它到底怎么做喽。啊，第一个话一样是你的作业标题，比如说是请看完影片，看完影片，回复。500字新的 ，OK， 好来，那回顾好之后呢，一样就是你就用 YouTube 方式，你看你要利用哪个就是影片连接或是影片的名称，好，一样就是 TED， 我们选起来之后呢，按一下新增影片，好，那做完之后呢，因为你就是需要跟同学们说嘛，我们的整个分数是几分，好，所以你可以是在右边的分数中选择好你要给的分数，但是你未评分，就是它就没有分数，它有可能就是比较不会，同学们比较不会有，就是想要做的，因为就没有分数嘛。但是如果老师你有给分数的话，就可以刺激同学们要回答的欲望。好，所以我们在运用的时候呢，你的分数你可以定义好你要几分，好，你要几分。那在底下的话，你要有没有需要有截止日期，就可能今天几号之后呢，这作业就不见了。所以截止日期对应到就是你的整个分数，就是你的整个作业，你不交没关系，就是你到时候就没有成绩了，就是用这个方式。所以你可以在你的日期里头，你可以制定说有没有日期呢？如果一般预设是没有日期啊，那如果你要的话，点开之后你可以选的是说你要几号到期，例如说，哎，我隔天就到期，对啊，不是上个班，是隔天到期，好，九号到期，好，如果是时间要的话，你也可以选的是说，啊，例如说我们可能今天是17:00，啊，下午五点就到期了，好，所以这是一个可以制定你的时间。那最后底下会有个评分量表啊，这个量表其实不管今天是我们的 Google 或是各位的 Teams， 它其实都可以是出现，它都可以是设定好。例如说，我们一般就指的是我们老师，你可以把你的整个分数呢分成是不同的品项，例如说我们的 A 项目、好 B 项目、好 C 项目。那每个 ABC 之间呢，你可以给它定定说，例如好了，哎，那今天可能是如果你得到，你就可能今天做好了，就是某个之类的，你如果是有优良，可能今天如果是做到某程度或是中等，可能今天如果做不到的话，可能今天就比较会偏低的部分。会偏低一部分。好，所以同理来说，我们每一个项目之间，它会定义好你的整个就是高中低的方式，你的一些它的
要达成的目标，跟如果你达到的话，你会给他几分。所以如果真的要用的话，老师们可以点选评分量表，点开来后，你可以选择建立评分量表。好，建立评分量表，比如说准则名称，就例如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就是原创性，假定好了原创性，好原创性。好，原创性好之后呢，就说哎，今天分数部分呢，你可能给几分？例如分数就给20分，等级名称就是非常高，好非常高。那可能再来呢，就说哎，说明部分是要满足原创。好，那可能今天在中间部分呢，就可能今天是10分，啊，可能今天是普通，对，普通。好，那就是哎，我们的等级名称先打普通。部分样子就说明说，哎，可能今天你是要用哪些项目呢？我们就先把它打下来，打下来。好，那可能最后第一个就是说，哎，如果没有的话，就是零，就说，哎，就是不合格，不合格。所以它就是可以让老师们在运用的时候啦，就是可以有很多多样化的名称的叙述跟说明的内容。所以我们今天打完之后呢，你就可以再增加第二个准则，它就会帮你把你的分数之间呢，会帮你进行加总。所以如果今天是一个二十分的话，你就势必是要把你的分数把它另外凑成四个项目，或是说再找其他项目把它凑成是100分。所以他到时候他在进行评分的时候，他就可以让老师你选择说今天原创性部分它的是哪一个分数。所以你今天点的例子就好了，我今天点的普通，他就得到是十分的分数。我如果今天选的非常高，他就得到是20分的分数。所以这就是我们的评分量表。评分量表 ，OK 了，我就先退出，好，先退出，好，先选择舍弃，好，所以这属于说我们今天如果单纯就作业的话，你可以给他参考资料。那另外第二种方式，如果今天你是要给他档案的话，你用云端硬碟或用建立方式等等都可以。我们按下云端硬碟里面，我要再选择我刚刚的 Word 档，就是我的文件档案。好，你说好了，先选择，对，啊，我是先选择这个表单教学。好，我选择，等一下我再往下来找。好，往下找找找，哎，这个教师手册，我选这个简报。好，老师一变来变去。好，需要答案后，我们可以告诉说，在你后面的选单中，这个选项会是，哎，等一下后，等一下好，来老啊，因为老师的档案部分，好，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它会有这三个方式。这三个方式，好，那第一个就是学生可以看档案，好，那第二个是他可以编辑，跟第三个为每个学生建立他的副本，所以他们会对应到是不同的情境哦，因为我觉得这一点话算是他比较精华的地方，就是他会有这三个方式，好，我们先忽略，因为老师临时之间找一份简报，他简报别人档案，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是说，在今天这三个工具里面，他的第一个。他可以看档案，因为顾名思义是他只能够把它当做是一个范本，他无法来进行编辑来修改。第二个项目是学生可以编辑，注意的哦，是学生，全部学生哦，他这是学生指的是全部学生，他都可以编辑档案。那第三个话就是为每位同学建立他的副本，所以比较合适的方式是第一个，你可能有一些就是比较不适合编辑的内容，例如像是照片。或者说，老师，你可能今天如果是教一些语文型的，你可能有录影，或可能有录一些就是声音的档案的话，你可以就是用这个方式。你可能有一些是多媒体档案，好，多媒体的档案，你就利用是让同学可以查看的方式。所以他今天就可以先看老师你的范例影片，然后你说可能老师你就是试着教一段文章之后，请同学们跟着来录影，或是录音方式把它录下来。我们就利用是他就是可以查看答案的方式，所以他比较是适合是说同学们之间，他可能不方便编辑他的内容的话，你就可以利用是查看档案，好，查看档案。那另外第三个方式是为每位同学建立副本，所以在运用的时候呢，就是它会偏向于老师，你可能给他一个范例的试算表，或者可能范例的文件，所以它就会比较偏向于是可编辑档、可编辑的，例如是我们 Google 文件、Google 试算表或是 Google 简报，我们来进行编辑，所以就可以为同学来建立副本，他就可以每同学他打开之后呢，可以编辑他的档案，那就中间部分。它的情境会偏向于是，今天我们是如果是做分组讨论的话，同组之间可以编辑一份档案，我们就可以编辑一份我们的团体报告。所以这个在运用的时候呢，请大家注意一下喽。用这个方式，如果今天选的是学生可以编辑档案的话，你的对象记得是要利用是特定的同学。
你不能够是利用全班，你要利用特定同学来进行出作业，所以利用这个方式，你就帮同学们先进行分组，好，分组，例如说，你可能帮我全班30个同学，我就分成了六组，啊，就出了六份作业。你就出六份作业，啊，所以六份作业就是可能今天第一份作业就是可能今天1号到6号，然后第二份作业就是可能今天7号到12号之类的，就帮他们出作业。所以你的对象就是今天的同学们是1号到6号，那他们这六个同学之间呢，他都可以编辑同一份档案，他可以编辑同一份档案，所以他到时候也是一样，就是做一份一个团体的报告。你就利用是第二个方式，啊，学生可以。编辑档案，学生可以编辑档案。好，所以在运用的时候呢，它会很特殊的是，如果今天老师，你不管你今天用建立方式，你可能建立一些范例文件，或是范例式算表，或简报，都可以利用是你的这三个方式，可以给他们不同的一些分享权限。好，所以如果今天是要用的话，你可以是用建立方式，请建立文件，并且你的对象呢，就选的是说，我的对象是选特定的同学啊，就例如说，可能今天是 A 组报告。A 组报告好，报完之后呢，我们就把它关闭后呢，我们就可以在你的对象里头，我们就设定好，我把它关闭之后，来，这个同学们可以编辑档案了，而且你的对象就选定好，就是说，哎，你的班级之间可能今天是30个人，就可能今天选1号到6号都勾起来，好，跟1号到6号都勾起来，好，勾起来之后呢，它就可以同时编辑这一份档案，好，所以好了之后呢，按下出作业，好，这样就完成了。所以我们在看的时候呢，就是出一个，哎，我们今天有影片的资料呢，跟今天他们可以编辑档案的一个文件，好，文件。所以我们都好了之后呢，让大家来看一下同学端的视角，好，同学端的视角。好，那我把画面呢，先切换过去喽，啊，先切换过去喽。好，那对同学端而言的话，他可以在他的整个画面中呢，可以看到老师近期出了哪些作业。好，跟他出了就是有一些近期要即将截止的一些活动，所以在运用的时候呢，你可以按下同学在左边部分可以看到是说，我可能今天这一半我们要完成哪些项目，可能今天下周或更晚部分老师出了哪些。好，所以对同学而言的话，我今天进到了我的班级之后。进到班级之后，我就可以点课堂作业里面，可以看老师曾经出的，像是你的物理主题或是数学主题。那、啊、因为我的这个主题还没有分呢、啊，它就会是叫做是未分类的主题。好，未分类的主题，所以点进去之后呢，它就可以查看作业，哎，它可以看你这份作业的内容有哪些。好，就说哎，肯定看完影片之后呢，回复500字心得。那你的右边部分就是 A 组的报告，好，A 组报告，所以你就可以是说，哎，可能今天就是一样，先看影片。影片看一看，好，都看完了，所以这老师速度有点太神速了。好，我们看完之后呢，关闭，我们就可以打报告。我们就打报告，就说，哎，可能今天，心得，好，心得，就是心得，就是打500字。新的对不对？好，我们打完之后呢，就关闭嘛。好，关闭。所以关闭，我们打好之后呢，哎，我们要如何交作业？就在同你就是右边区块里头，你可以利用是新增或建立。好，那新增或建立。当然，因为这部分我们今天是一个团体报告，所以你在这边的话，可以请同学说，他就会直接标为完成，这样就可以了。那另外一个类型是，如果像老师你是只有出影片，也许同学是要跟着来录一段影片的话，他就录完之后，就利用是新增方式，可以新增。他们的影片或是录音档，好，影片档或是录音档，把它传上去，所以就是老师到时候就可以观察他们今天的整个，就是如果是要练习就是语言部分的话，可以观看他们的发音正不正确，或有些是发声部位是不是有用错。好，所以我们在使用的话呢，利用是新增或建立方式，也可以传档案啊，给连接方式等等都 OK。好，所以好了之后呢，按下标示为完成，这样就完成的回复。好，所以完成回复。好，所以我们就按下标示为完成，就完成了。好，因为我们的整个档案部分是直接在里头做编辑。我们直接在里头做编辑，好，所以做完之后呢，在整个作业里面，我们还包括会有两个连接方式，一个连接是课程留言，那这留言部分是给全班的，给全班同学看。好，所以我们看的话呢，就是全班同学，只要你有进到老师你的班级，都可以看到同学的留言，好，同学留言，按下传送，这是给同学的留言。另外第二个是给老师的，就是会有私人的注解，好，私人的注解。所以这份都好之后呢，我们就准备到时候再跟老师们讲一下，说我们如何评分哦。好，那素梅老师问说，哎，我只能够看到查看跟编辑，对不对？因为它会跟你的档案有关。
大概跟你的档案有关，好，所以老师你说你怎么查看编辑，对不对？好，因为它会跟类型有关的，好，所以例如说，老师你的作业，你如果不是用我们的，就是老师如果你的档案类型，好，我们再一次的啊，老师选择近期存取的项目，我们存一份，好，存这个，好，存这个，好，我们就选这个报告，按下插入后。你可以看到是在你的选单中，就是因为它会跟你的文件类型有关，所以如果你用文件，它就是三个都会有。但如果今天选择就是，哎，我今天是用一个好问卷的话，好用问卷插入进去，好插入进去，好问卷它就是点开链接，好那另外第三个，如果今天选的是照片呢？好，老师看有没有哪些照片啊？老师选一段影片好了，我先选一段影片，按下插入，对，所以你影片好。等一下哦，老师一直都选到他只能够观看的，看一下哦。留言跟档案，好，查看跟编辑，查看跟编辑呢，好，我选这个照片，对，照片来按下插入，对，在这边就是好，还好，它一样可以查看编辑跟建立副本，好，所以在用的时候，老师你就可能因为老师你的类型部分，你可以跟老师讲一下，就是如果你的只有查看跟编辑的话。对，他就没有建立副本的话，就变成是说，他可能的类型部分会不适合给同学建立，他就会只能够有查看跟编辑。好，那另外第二种方法就是，有可能是老师你先出了，你后面再编辑的话，他就不让你建立了。例如像老师，你可能今天事先先出了作业啊，你是事先先出了一个作业。好，我先出作业喽。好，出完作业之后呢，按下出作业，好，出作业，但是发现到，哎，我当初弄错了。弄错了，好，你要再进去回去编辑的话，你在里面点的话，它就只剩下这两者，就是可以查看跟编辑。有些如果老师你是后面再编辑的话，它就不能够再帮各位建立副本了。好，就是这个，对，它会有一个就是前后的顺序差异，好，差异。那再来是怡凤老师说，交作业有留言跟档案，好，其实它的这个留言部分是指的是说啊，如果你对你的作业同学们有问题的话，它可以是借由就是留言方式，会问同学们的意见，要问同学意见。但是大部分的话，我们还是会是属于是说，我们就直接缴交作业。那这个留言部分就是给同学看的，就说，哎，你就说，哎，这个作业太简单了。就是不会的，就是可能交钝到100次之类的，所以你的课程留言部分会比较偏向于同学对这个你的作业的一些感想跟回复，所以一般不会用留言交作业啦，是直接会利用是旁边部分交档案，这样怡凤老师 OK 吗？对，他直接是利用右边部分交档案，他不会用留言，对，因为留言它是给同学进行交流互动的。OK，好，那我们就请老师们来。可以出一下喽，就请老师们在你们各自的你们的班级里面，我们就是从好你的课堂作业里面选择建立作业，好建立作业，作业里面就可以试着是说，我们就用建立方式，或者是用连接方式、影片方式等等都 OK，都 OK。好，那我们就请老师们来练习一下喽，好，老师们来练习一下喽。好，我们就给老师们要练习2分半的时间，好，来我们来练习喽。来，让大家先知道一下，是说啊，我们整个作业的流程，好，作业的流程，好，那我们再出另外一个是今天建立里面它的，就建立测验作业，好，建立测验作业，好，测验作业里面它很特别，就是它会帮你把你的表单，它会自己建立一个新的表单，它会自己建立新表单，好，那如果老师你本身是用学校账户建的话呢？我会建议大家是用它本身的表单，你不要另外新增新的，就是你不要是点这个点叉叉，然后再附加，你就再利用你的云端的方式再附加你之前的考卷，附加自己的考卷。好，这方式不要咯，哎，这不要，为什么？因为如果老师你是用学校账户建立的话呢，他们会有个非常厉害的工具是可以把成绩汇入，但它前提就是老师们就是要利用它本身的表单。他才能够帮你抓到，好，他才能够帮你抓到，所以应用方式就是老师们就可以直接，例如说好了，我们这个是0707，好，数学，就进入之后呢，我们就点进去，好，表单里面，你就直接在表单中，我们先改变好你的整个标题，数学小考，或者在上面中可以点一下你的这个连接，你把你的文字复制过去之后。
复制过去之后，我们就运用是旁边的第二个方式，你可以汇入问题。好，你可以汇入问题，所以利用这个方式，老师你建立好没关系，你就是利用汇入问题方式，把你建的问题再汇入进去啊，就尽量不要是把他帮你建的表单删掉之后你再附加，因为这样的话他就会侦测不到。所以我建议大家老师们就是一样，他帮你建的问卷你都不用拿掉，你就直接是进去之后呢，运用第二个选项帮你汇入其他考卷的问题。所以点开来之后呢，他会先抓取到你目前的一些测验部分，哎，你有哪些测验？例如说，哎，我有个6月27号表单教学，点进去之后呢，按一下选取，选取，他就帮你说，哎，你的整个区段里头，你可以先进行全选，或者是说你可以进行选特定区段，或者选特定题目等等都可以。好，所以我们在运用的时候呢，就是如果今天全选的话，按下汇入问题，它就全部都汇入了。好，所以我们可以把原本问题先删掉之后，那么这边就是你的区段一、区段二、三、四等等这些，它都会有，好，它都会有。所以如果区段跟区段之间你要合并的话，我们就点开选单之后与上区段合并，因为我们今天是问整份问卷，对不对？所以它会把原本问卷的标题带进去，就点开选单后选择与上一个区段进行合并，它就会帮你把里面的内容全都合并，但是标题呢会利用你本身的内容，好，你本身的内容，所以再一次的，我把它先复原一下喽。好，原本题目你可以把它都拿掉之后，例如老师已经有建立好的问卷，我们把原本题目先拿掉，先拿掉，拿掉之后，我们就利用汇入问题方式，点选汇入问题，好，汇入问卷方式，你就选好之后呢，看你要哪个选项，例如说好，哎，我们线上测验。选起来之后，按下选取，选取在右边部分就请大把你要的区段部分。你说，哎，一加一等于多少？把它汇入，按下汇入问题，这样就完成了。所以一加一等于多少呢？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是你的整个题目的叙述、题目选项跟今天我们的答案部分，就给他说，哎，例如就是二，好，分数部分呢就是100分。好，之后呢，按下完成，哎，这样就完成了考卷的出题了。所以到考卷出题出完之后呢，把整个网页关掉后，就代表是我已经出完题目了。所以，我们如果今天想要再验证一次，老师可以再点一下表单的网页，点开来，就另外开启一个新分页了。好，这看完之后呢，哎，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出题喽。一样是出作业，出作业这边，它就会出给同学了。好，所以这一样就是同学们在进行填写的时候，我就只要点进去里面，对，我们就是在课堂作业里头，老师出一份就是数学小考，点进去。好，我们就查看是点开连接，点进去。那进入之后呢？哎，我就是选择就是哎一加一，我可能今天特地选错。好，之后按下提交。好，那提交之后对不对？我看分数啊，是0分，对不对？我就会非常的紧张。我想说再点一次，点一次。好，点一次之后对不对？好，跟人家点选是二部分，按下提交，对不对？好，就哎已经做完了。所以我们今天在看的时候呢，老师们在运用的时候就会发现到你的整个成绩部分啊。哎，我们就来看一下，是今天我们就点铅笔哦，在回复部分，哎，没错，哎，两个同学回复，但是发现到，哎，怎么会有，就是0分跟100分，对不对？我就非常的生气，我说一加一也不会，我就按了回复之后，发现到，哎，竟然都是同一个人，好，那我们后面的话，哎，就发现到，哎，要如何变更这个选项呢？其实，在你的设定中，我们会有所谓是有测验的设定之外，还会有回复设定。好，所以如果回复设定的话，建议老师您就是选择他们只能够回复一次。对，如果老师们要做测验的话，会建议大家您可以利用是这个选项，它只能够回复一次，就他们今天考完之后呢，就不能够再填第二次了。他只能够填一次，他无法再填第二次。同时呢，在我们今天成绩部分，一样也会建议老师们，因为我们今天无法确认同学们是都同一时间考试，所以我们就把选项呢改为稍后公布。好，稍后公布。那这用意会在于是，因为你如果是选择马上公布成绩的话，同学们就会把你的成绩给其他同学说，哎，我可能今天第一题选多少，选错了，选对了，或者我的分数多少，就给同学说。所以我们就统一是说，在做问卷的时候啦，我都建议老师们就选择稍后公布。所以你可以是他们考完之后呢，他不知道他们的成绩，他也只能够考一次。所以如果他想再考第二次的话，也无法。啊，也无法，所以我们利用这个方式，我们就设定好，我一次呢只能够，就是我只能够回复一次，并且我的整个成绩是稍后公布。好，所以我们都看好之后呢，我把整个成绩呢先全部删掉回应哦，对，先删掉回应。好，所以我们准备来做一次。好，所以都好之后呢，把它关闭，我们再看一次。
对同学当然而言的话，今天点进去我的数学小考点入之后，我如果今天选错，对不对？按下提交，对，啊，这个是我的邮件。好，我是先打一个虚拟的一个电子邮件。好，打完之后按下提交，提交。好，提交完之后，对不对？好，我就提交回笼，并将作业标完成。好，就按下开启作业。对，好，没错。好，没错。之后呢，我们就是已经就完成提交了。所以我这时候如果想要再填第二次，对不对？好，填第二次点进去，它就提示说，哦，因为你的表单只能够回复一次，所以这是一个会建议老师，你们如果本身是会利用它出测验作业的话，就是可以开启两个，第一个就是你的作业只能够填写一次。好，第二个就是你的整个成绩的话，是稍后在手动公布，就不是马上考完就知道成绩的。好，所以整个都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看到老师端改分数的画面哦。好，所以对老师端而言的话，我们会有两个作业。好，有一份的小考部分是同学们已经都做完了，所以会有个叫已缴交，是因为已经缴交了。另外第二份一样是填新的部分。好，所以我们就跟大家来看一下，今天点进去你的整个小考里头之后呢，我们可以查看作业里头，它就会是哎有一个早教，但因为我今天就是我是用个人版关系，那如果是用学术版的话，它在这个区块会有一个叫汇入成绩，会把你测验的成绩会汇入进来。好，所以我今天个人版就没有，好没有，但没关系，我们就可以点进去之后。好，那就是来看是说点选铅笔进到编辑模式。好，我们就借由回复方式可以看今天谁回复这个问题的，所以请让请老师们要先注意一下哦，就是你要请，就是你的问题部分可以的话，你就给他加一个，就是他们的就是用各自方式，例如姓名跟学号是多少，好是多少，好，所以我们就到时候就是再把你的分数回填进去，你说哎这是零分，打零分之后呢？按下发还，这样就好了。所以这个分数部分是都对到是老师，你都可以是在后续帮你手动变更他的成绩。所以现在成绩部分是都是属于叫做草稿型的，草稿型的，它就是成绩还没有给同学，它就是还没发出去。所以如果真的要发出去，我们就要利用是发还的方式给同学。所以按下发还后，他就给同学说：“哎，那同学成绩就是零分，他就收到通知，并且可以查看你给予的所有成绩。按下发还，发还，哎，就是给同学喽。所以这整个在运用的时候呢，第一个项目就是如果个人版，老师你要另外是进去表单里面来看成绩，再回填过来。那如果是就作业的话，我们做我们这一份作业，我们就可以看到就是同学们早交的状态，他就可以看到是说，哎，同学已经早交了，但是因为他还没有出，他还没有复健，所以我们可以在说明里头，你可以看到是说，我们就可以观看他今天报告的内容。你就说他的新的部分，哎，感觉好像都是打一个500字新的，不符合我的是需求，所以就可以一样是在我的里头呢，你就可以跟他是说。好，就可以是再回复吧，因为我们今天这份作业是给 A 组同学嘛，所以就说，哎，是请同学好认真回答，好不要投机取巧，对，好，利用这个方式呢，我们就可以是跟他们的这组同学进行回复，好回复，所以在运用的时候呢，老师们一样可以在底下可以留班，就是我们的作业讯息，他的这整个作业，就是这组同学或是今天如果是给全班的话，全班他都会看得到。他就可以看到是我们今天老师给的留言。那如果是说同学他有交作业的话，这边他就交附件。对，我们就再一次的，你说，哎，我对同学，我就切换到同学的身份。好，我在作业里面呢，我重新再贴一个新的啊，就是哎，我老师说不要投机取巧，对吧？好，不要投机，所以我就肯取消之后呢，好，先取消提交。好，我们就重新再交一个新的附件啊，跟进交一个新的文件。好，那文件里头呢，我们要是在里面呢，就打字，打各自的心得。好，所以这其实就是我先打完之后呢，按一下缴交，好，缴交。对，假定说好了，就是因为老师时间关系，我就先假定说，我先把心得都附加好了之后呢，然后对老师来看到的话，你就可以点开了，就是我同学的这个就是姓名，他就会列出了他今天档案的内容。所以我们今天看完之后，老师一样可以给成绩，好，一样可以给成绩，好，所以这在运用的时候呢，就是我们在作业里面，我们就会有建立作业跟建立测验作业啊这两个项目。老师们目前为止都还 OK 吗？都还 OK 吗？对，那因为作业跟测验作业，它们比较特殊的是，它们的附件类型是很多样化。例如说，就作业而言的话，如果老师你给的是给档案，它就会是给
同学们只能够看吗？还是每个同学他都有副本，或者说是针对少数同学都能够编辑的方式？就有这三个方式，然后我们就可以来出作业啊，出作业。好，那老师们目前为止都还 OK 吗？关于整个 Classroom 部分，对我们的整个作业部分，好，整个作业部分，好，那看老师们有没有什么问题喽？好，那作业跟测验作业就差异在于说，测验作业会就是他会帮你加一个表单。对，他会帮你加一个表单，所以这样就叫做一个测验啊，就是测验作业。所以老师们，如果你本身就是你不是要考试的话，我就建议老师用作业，因为作业它其实可以很多样化。例如，好了，你可以请同学们交新的报告，交他们就是小组讨论的一个简报档，或者是说，如果老师我刚刚讲很多次了，就例如说我可能今天教日语，我可能教一些是可能教西班牙语之类的，就请同学们他自己用手机录一段他自己的发音的影片，让他回传，所以他会比测验作业会他的回复可以更加的弹性。同学们可以是传档案，可以给他们的，例如说给他们的就是影片连接啊，给他们影片档或他们的录音档，好，这个回复会更多样化。那测验作业就单纯做一个测验卷，这、就是做一个评量的方式，所以他们的差异就差在这边。这样，以凤老师 OK 吗？对，就是测验作业就是单纯的做评量作业了。那如果是做其他类型的话，用作业会是更加的弹性。嗯，好，那我们就来往下看一下喽。好，所以都好了之后呢，我们来看第四个就会有成绩。这样是老师端才看到的成绩端部分。我会点了成绩之后，点进去，它就可以列出说今天同学成绩呢多少多少。例如说，可能今天第一个，好，就是你的数学是零分。零分，那一二三部分，因为它是属于是老师你的这整个作业类别呢，对，就是他们的。我们先来看它的说明哦。说明中就是可能有一些报告部分，因为老师如果你还没给分数，或是你当初设定的时候，你的分数如果没有给的话，它一样会是先设定好，就是它都是空的，空的，因为同学们他还没有缴交。但如果同学缴交的话，你就下回就会有个成绩，所以你可以是说，哎，今天是100分。按下你的键，他就帮你计算说你的整个全班部分，例如全班成绩，他可能今天满分多少，他就会平均分数。所以按下发还给同学啊，给同学，他就帮你计算说，哎，可能今天每一个科目之间他们的分数多少，他们的分数多少啊，他们的分数多少。好，所以都弄完之后呢，我们就再讲一个之后，我们就会好结束到班级部分。好，那怡静老师有问说，学生交的作业会吃到老师的云端容量吗？好，那这个呢，我们就跟大家来先来拉回到一下，在我们的课堂作业里面，对，在课堂作业中，我有个课程云端硬碟资料夹，我们就先点开来，可以来看一下，可以来看一下。好，所以在这里头部分呢，它就会帮各位有列出的是，如果老师你曾经出了一份，就是哎，你的这个那个资料夹部分是属于是有分配给每位同学的话，他这边他都会是有建立副本，然后那副本的话，他的是对谁？是对同学的。所以第一个，如果老师你选的答案是为每位同学建立副本的话，它的容量部分是算同学的容量，因为它的拥有者是对方，是对方。好，另外，如果你老师你本身是你自己建立你的问卷的话，或者自己建立你的文件的话，它是算老师你的空间。但是呢，我们不用紧张，因为对 Google 而言的话，你用它本身的 Google 文件试算表、简报、表单之类，它都不算空间啊，不算空间。所以老师们就先知道一下，是说如果同学们他交了作业的话，是算同学的，是算同学的空间。但是老师，如果你今天是传，你帮他们建立一些，就是他们要做小组回复嘛，小组讨论，或一些他们的成果报告，我们他们如果是用 Google 简报的话，就不算 Google 硬碟空间的啊。所以会建议大家，就是如果你本身，就是我们的空间现在是，因为我们现在不是非常大的空间，然后我们这件事像我们就是学校就只有八 G，所以你就可以请同学们呢，你们可以在他们的就是做的时候呢，可以先用 PowerPoint 做没关系，但是等到后面的时候，我们就上传到 Google 简报，让它转档转成 Google 的格式，这样的话就不会再用空间了。好，这样可以吗？对，这样金老师就是我们就可以看到是这边就有一个他们的之间差异部分。对他们差异，好，他们交影片部分就是他是算同学的空间，因为他是算我同学上传档案之后，他把影片的就是分享方式放给老师，所以老师你在看的话是看同学的影片，好，所以他的整个就是空间部分，对，就是算同学。好，那老师等一下呢，老师就换个方式，
我把同学端部分重新再做一个，就例如说，好，我在我的整个作业里头，我的一二三部分，我就回复，好，我就回复一个新，就是新增一段档案。好，但是档案部分的话呢，老师找影片哦，对，大家先稍后一下，老师找个影片，我把影片部分把它贴进去，老师找一个比较短的，好，把你较短的影片，好，那好了之后呢，对，这个老师的这个影片，好了之后，好，我们就按下标示为完成，好，标示为完成，让老师来看一下，对，好，按早教，对，没错，早教，好，早教之后呢，好，早教之后呢，好，所以对老师而言的话，老师就可以看到是说今天的这个同学呢，就是我们今天这一二三的作业，点进去这边，对，他就会交，好，但是这边的话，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是说，哦，他的交的话，好，那老师要收回一下，好，因为他的拥有者部分，他算是他把答案放给老师，所以老师你可能在看的时候啦，就是你还是要看一下他的分类方式，好，因为老师可能刚刚就是要收回刚刚的话了，好，那我们今天班级部分的一二三就是今天你的作业，然后你要看它的类型部分，所以它如果它的类型是属于是它的拥有者是我的话，你就可能是你看完之后就要把你的影片给删掉，对，所以这个的话我就收回一下了，对，因为好，那因为老师之前测试的话是同学啊，但是现在他很后面有改了，所以如果你看到你的答案部分是谁拥有的，是你拥有的话，你就可能看完之后就记得把它删掉，好，把它删掉。好，那最后是像刚老师有说，用副本方式，对不对？所以用副本方式，所以如果今天你的新的部分，你有10个同学，就会有10个档案，它的这个名称部分会是先说，可能是某某，它后面是它的你的答案名称，例如说，好，我是第一个，我是林世杰嘛，可能今天后面是说，可能今天大熊，然后是破折号。好，小叮当，好，小叮当，好，破折号，怡静，好，破折号，本间季安，好，破折号之类的，它就是会有前面会是你同学的名称，后面又是你档案的档名，它就利用这样，它就会建立十个档案，对，它建立十个档案。好，那我们都差不多都看完之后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说，那我们今天除了是运用，好，我们今天是除了运用我们的就是 Classroom 里面可以出作业啦，或者可以出我们的整个就是出整个测验作业，或者可能今天出一些评量之外呢，好，那我们还可以看到是说，在你班级的，好，来在你的班级的，就是画面中，我们可以另外再利用 Jamboard 方式，我们在辅助我们上课的时候呢，可以来进行操作。那 Jamboard 其实把它定位成是一个白板，好，白板。那它的白板部分可能跟各位认识到，像是我们如果是 Teams 的话，Teams 的白板是我们的微软的 Whiteboard，好，Whiteboard。那 Whiteboard 部分，就是老师们如果有用过的话，它是属于偏向于，对，老师把它先收一下，对，好，我们的 Whiteboard 部分，BOARD Whiteboard 部分，它会称为是无边际白板，无边际不是无边际泳池哦，是无边际的白板，好，白板，所以在白板里面呢，它的整个画面部分是它可以无限的延伸，好，但是我们今天的 Jamboard 部分，它会偏向于是我们就是有边际的。就是你是有一个边缘部分的，有边际的白板。好，所以我们在运用的时候呢，它会是可以适用是像投影片这样子，你就设不同的页面，好，可以设定不同的页面。但是在用的话，我都建议大家老师们，如果你们以后有机会，不管今天用 Mint 上课，或是用 Teams 上课，你要利用 Jamboard 呢，都会建议大家，你不要直接，例如好，如果老师你是在 Mint 里面要上课的话，你不要直接在 Mint 里面开的哦，不要在里面开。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今天在里面开的话，它会帮你建一个连接，对，它帮你建一个连接。好，所以这个连接的话呢，它会妨碍老师上课。好，因为怎么说呢？是因为我们今天如果是在 Meet 里面，我们选的是，好，老师开一个画面，好，来，我在 Meet 里面，好，我先开一个就是 Google Meet，好，先开始哦，好，因为我就是做个示范，我今天进到 Meet 里面，按下发起会议之后，发起即时会议，然后我把我的整个。好，我把我的麦克风，我们的镜头都关掉。关掉之后，我们在我们的活动里头，我们之前选的是白板方式，对不对？白板方式点开之后呢，按下建立新白板，它会直接帮你给一个连接，放到会议室里面，就放到我们的聊天室里面。这边它会直接给个连接，让同学们可能很常都会不小心，对，老师给了连接，它应该开放的嘛，他就直接点进去了。但殊不知，这个连接呢，是它还是未分享的连接，所以如果同学们点开来，对不对？像这样点开来，好，老师先把连接先复制起来，来把连接先复制起来。
好，复制起来之后呢，我开启文案模式。好，我们今天进入之后呢，他就跟你说啊，你要先登录账户，并且要求老师同意你开放白板。所以老师们在用的时候，可能如果老师你不注意的话，你的信箱就会多很多。哎，可某某同学要求白板的权限，好，跟今天一次就会有10封或20封。所以我们在用的时候，通常都会建议老师们，你要用的时候呢，就是啊，这个把它先关闭。对，你要是在你的白板里头呢，你要利用共用的方式。你要建连结，好，用公共方式建立连结。所以我们的连结方式就是它会如同我们云端营结中分享档案的方式，你可以选择是要特定对象，或者是说用连结来控制。好，用连结来控制。但我会建议老师们，如果你知道同学们的信箱的话，你在这边打会远远比你的连结方式会来得更加方便。好，怎么说呢？假定说好了，好，我把等一下，好，我今天。好，请我们的李平老师，私下给我一下你的 Google 账户。好，另外是跟大家示范一下，我另外邀请我另外一位身份，01@gmail.com。好，我们好之后呢，我们就先邀请他对象，就是哎，他是属于是他就只能够检视。同时呢，我把李平老师我们的助教李平老师的这个信箱一并的也贴上去，贴好之后呢，按下传送。好，所以现在呢，我就模拟说。我们今天是一个精英小班制教学，所以我呢，我就是拥有者，因为我是老师。底下同学们他只能够观看今天他的内容，只能够看里面的内容。所以我们在用的时候呢，我今天在使用的时候呢，哎，我就可以利用是我们的 Meet 上课，对不对？或是 Teams 上课，我就分享今天白板的画面。所以分享出来之后呢，今天一样就是我今天上面运用我的工具可以写字，可以把图啊，可以把这文字擦掉，或者是说我们会有便利贴。你可以贴你的讯息，你有白日依山尽，依山尽。OK， 好了，按下储存钮，它就贴你的讯息。那这时候呢，今天对同学而言的话，好，我今天把它是先对半分哦。好，今天对同学而言的话，他就只能够观看，他不能够看到，然后是他的内容。所以我们一样是对同学而言的话，好，同学们先进到他们的 Jumbo 里头。好，进到 Jumbo 里头。好，在观看的时候，他可以在你的最近的 Jumbo 里面，他就是老师会分享给他的档案。那他进去呢，他就只能够观看，有没有？他在这边部分，他只能够看，他不能够编辑里面内容。他的选项部分，他只能够观看，他不能够编辑里面的内容。但是呢，大家看到吗？同学是可以任意的切换画面哦。所以整个在看的话，他会有点偏向于，也是老师，你可以在事前部分先准备好。相关的一些就是简报内容或是一些就是操作，那我们就把连接给同学，我可能把你再把邀请给同学，所以他在看的话也一样比较不适合上课，所以最适合上课的话就是老师你在上课的时候呢，你就都不要共用，老师你都不要共用，你直接把你的画面分享给同学做，把它当成单纯的白板 ，OK 吗？就是你连让同学们能够前后切换的机会都不要给他，所以在用的时候呢。真的是，如果邀请同学们进行回复的话，你就在这个区块里头再邀请同学进来当做编辑者，进来当做编辑者。好，所以点选编辑者的身份之后呢，按下储存，所以就代表是说同学之间呢，现在他可以进到白板里面来编辑档案了。所以我们就把画面呢，把它重新整理一次。好，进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左边部分就可以贴喽。例如说白日依山尽，好，那我们就点第二个啊，就是黄河入海流。对，所以按下储存钮储存之后呢，同学之间他就马上就会把你的整个东西或他的回复打在画面中，那老师可以及时的看到同学他贴的讯息，那么这边就是他的这个同学，他贴一个新的黄河入海流，所以在运用的时候呢，会建议老师们你们就统一的，如果你今天单纯的上课，好，单纯上课，就是单纯上课，好，纯上课，我们就只要分享画面就好，好，就分享你的画面就好了。所以这个不管这件事用在是我们的 Whiteboard 或是我们的 Jumbo 都是一样的。如果老师今天纯上课，你就分享你的荧幕画面，就分享出去找，因为同学们就只能够观看你今天电脑荧幕，他不能够用上页下页方式来进行前后切换。好，那第二个方式，如果你要是点同学的话，点同学回答，我们再利用是特定分享，就是特定对象来分享。好，所以特定同学。特定同学可以分享权限，
可以放权限。那第三个呢，就是如果今天真的要是大家一起 brainstorm 的话，就是脑力激荡的话，你再用连结共用方式给同学。但因为这种连结共用的话，会偏向于很多人他都会编辑，但是你会不知道谁是这个是谁做的，那文字谁贴的，因为真的是他都没有 Jumbo 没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文字记录的这个工具啊，他就只能够是说，哎，大家全班一起动，但是呢，你会不知道是谁是谁。所以今天第三个，如果今天是进行一些。好，我们的脑力激荡的话，我们再利用是连结共用方式，让今天知道连结的老师或同学们，他都可以进来我们的白板，一同来进行编辑。所以这三个方式的话，就建议老师们可以依照你今天使用的情境，例如今天全上课你就分享荧幕画面就好，所以同学们就可以依照你今天的整个顺序看你的荧幕，不会乱跳。那第二个方式就是你要是点同学回复的话。你就是把同学选项呢，把它开为是，你就邀请同学当做编辑者，他就可以编辑你今天白板里面的内容，然后可以进行回答。那第三个就是，如果先进行一些团队创作或是一些脑力激荡的话，我们就利用连结共用的方式，把这个整个白板都一起让大家可以一同操作。好，所以做完之后呢，我们先知道一下我们的三个权限之后呢，剩下工具其实还蛮简单，就是。你可以是在左边部分有不同工具，例如便利贴、图片、形状或者有些文字方块。好，那在上面部分我们会有设定背景，在背景部分它好处地方会在于是，我们一般老师们出题目对不对？你不要直接用我们的文字方块了，或是你不要直接写字，为什么？你在这边你打文字方块，好，例如说哎，可能今天第一关这样打字对不对？可能今天打完之后，对不对？好，他我们这些同学们可能有时候可能今天在写字乱画、群魔乱舞，打完之后呢，我们是都会怎样？都会习惯说清除画面嘛。所以今天你可以看一下哦，今天你的第一关，它会不会被清除呢？其实它是会的，你只要按一下清除画面，它整个它都会被清掉。所以最好方式是，你要把你的题目呢另外存图片。好，我们存图片。你把图片当做你今天白板的背景。好，当你把你的图片当做白板的背景，所以如何做呢？我们就是先 demo 是说啊，例如说老师的投影片。好，我可能今天把这个投影片呢，把它遮起来一下。例如说，可能再把我的整个页面中，我先复制一个投影片哦。复制起来之后，把我的整个文字都把它拿掉，课前、课中，好，跟课后都拿掉。拿掉之后，把这一页呢另存新档成图片档。所以从档案里面，好，从档案中。用绘出方式，好，把它变更为就是 PNG， 好，另存新档，存在桌面中。那存起来之后呢，选择仅此投影片，如果只有这个图片而已，好，只有这一份图片。所以弄好之后呢，我就可以加一个题目，前方部分加一个分页后，就是说，哎，在前页部分，你就用设定背景方式，把它的背景变更回到。我今天的题目，好，所以设定背景点开来，选择这个图片的方式加进去，好，选择上传好你的档案，好，所以图片在哪边呢？在我的桌面中按下去，选择开启，它就会把我的整个图片当做我今天的背景。今天背景，所以我就可以利用这个方式，就请同学说，哎，同学们，我们来准备填写一下说，你就觉得说这三个项目呢是符合哪些情境？它可能今天是说，哎，可能今天例如说啊，可能今天是。好，上课前、课前，我可能今天课中或课后方式，就可以用这方式呢，就请同学们在他的整个荧幕中，你看可以借用画笔方式可以写字，或者是说用便利贴方式来进行回答。好，所以在整个运用的时候呢，我自己都还蛮习惯，就是我会把我的整个题目呢，把它先出成用 PowerPoint 方式设计好之后，出图片，让大家进行练习。好，所以我们的样子请老师们来练习一下喽。练习一下是老师们就先开启 Jumbo。那 Jumbo 怎么开呢？在你今天 Google 里头，你的开设里头，点开九个点之后，我们就选择 Jambord。它预设应该会在第二页部分，就这个第二页部分的这个位置。打开之后，老师们可以先来练习，就是我们就先选择下方的加号方式，建立新白板。好，建立新白板。白板建立之后呢，我们就利用背景方式给它加。图片给大家图片，好，大家老师们，我们来练习一下喽。练习一下，我们正在 Jumbo 里面呢，我们如何运用它本身的背景功能？我们给大家是先出我的题目，或者是出一些我们今天要做的是要介绍、要运用的一些资料。所以老师们来练习一下喽，练习一下。我们等会两分，我们3分钟之后，我们就再往下，好，就再往下。
好，那老师，我们就再往下看一下喽。好，那我们在看的时候呢，其实除了是用我们的整个就是换背景方式，它其实它用本身工具，它也可以用很好玩的。例如，好了，是我们今天这份档案里面呢，如果老师们在运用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它当做是，我们就先来换到这个部分。你可以是用便利贴方式，好，就例如说我们今天要请同学们思考，对不对？你可以是在你的就是我们的画面中，你可以请他们说，例如好，我们会有三个项目，可能今天项目一呢，就例如说好，我们今天针对，例如好，我们今天我就先用一个用设计器方式，例如看到好，又看到一个是你今天这个就是可能今天一个形状，好，你可能今天要思考一下说它的外形，好，它的整个功用。跟今天它的一些是效益之类的，所以在用的时候呢，就可以请同学们运用便利贴方式呢，把他们每个想法都贴在他们觉得说，哎，他看到这个形状，他觉得外形如何，功用如何，或其他如何。所以老师们其实在运用的时候呢，我们都可以搭配它本身的一些它内部工具，像是便利贴工具，或者是说就一些画笔啊、文字方块工具来进行运用，来运用。好，所以像是我的底下部分都会有，像是你的性别啊，就可以便利贴或文字可以写进去我们方框里面啊，方框里面。好，那就一样是一个就随机的组合。好，所以假定说我们都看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你的整个档案呢，我们就用三个点方式，在这边三个点方式，你应该选的是说我们会有两个不同的运用。好，第一个的话，我们接下来的 PDF 呢是今天全部页面。好，它的 PDF 指的是全部页面的内容。都会有一份 PDF 档把它包起来，那相当于是第二部分，就是哎单个的画面，就是说把目前画面呢存一张照片档啊，所以按下去之后呢，就会有建页的图片。另外呢，我们今天再做一个下载为 PDF 方式，下载为 PDF 的方式。好，所以我们今天做完之后呢，好让大家来看一下它的档案哦。好，它的档案类型部分呢，老师把它拉过来一下，这边对这边就会是我们今天如果是就图片的话。先点开来是 PNG 格式，它就有这一页的内容。好，这一页内容啊，当然是有点糊啦，它的解析度有点就是变差的。好，但是我们来看是另外一个大类是 PDF 档。好，PDF 档。好，那我们今天进到 PDF 档，打开之后呢，它就会列出了你的全部图片里面，就是你图片里面你第一页、第二页、第三、第四、第五、第六，全部的内容全都会在这份档案里面。所以老师不管今天要做历程记录，或者是说可能今天就一页一页部分把它贴到 Classroom 里头，都是非常方便的做法。好，所以做完之后，你说好了，我的整个卷包都做完成之后喽，好，我们就可以回到老师你的班级里头，你就可以去说，好，我们例如我们今天0707，好，上课记录。上课记录，好，记录好记录之后呢，我们就利用是附件方式选择好我今天要准备的就这两份档案，对，你的整个就是 PDF 档跟 PNG 档都可以把它放进去到你的贴文串里头。好，你等它传好之后呢，就可以按下是张贴，它就会帮你当做是哎，我们今天就整个你的图片啊，跟你 PDF 档案文，它都会在这里头。所以整个在运用的过程中，其实它就如同很多老师所讲的，它就很类似于我们今天团队的经营。所以分别就是因为刚好是不同家公司的产品啊，所以我们在运用，如果老师们运用 Google 的产品的话，我们就是可以搭配 Google Classroom 的方式呢，在我们今天课前的就是整个资料的给予中，你就可以把你的整个要做的任务或者是要预习的资料呢，我们就利用是讯息串部分以及我们作业里面的整个资料，对，就利用是建立里头的资料给同学们讯息，给同学们讯息。那让课中部分，我们就用 Google Meet 上课。那 Google Meet 可以搭配你的 Jumbo 的白板，可以让你做到是数位白板的方式来进行上课。所以你可以同时写字之外呢，你可以出题目，可以让同学们上来进行一些互动式的问答。那到了课后，我们就可以是运用我们的作业跟测验作业来测验同学们之间，哎，到底有没有能够成功的吸收到今天上课的内容。好，所以我们今天就整个流程部分的话，我们还是要回到就是我们的整个作业里面，我们就会分为是有课前、课中跟课后部分。所以课前跟课后就是可以用到我们 Classroom 来辅助我们上课。那课中的话，我们就可以利用是，我们一般除了 Meet 之外，我们的整个就是 Jumbo 部分的运用。好，所以我们在搭配的时候呢，老师们就可以利用是我们的整个工具里面来辅助我们上课喽。